在右臂肱骨骨折后，星期二完成了手臂上的手术，星期三开始做俯卧撑。星期五，马奎斯回到了赛场上，距离他骨折仅仅过了4天。直到肿胀的手臂发出最后的警告，他才不得不承认，有些门槛是无法用意志力跨越的。退赛成了他对物理法则的第一次低头，而这一退就是1年。2020年，马奎斯缺席了比赛。2021年，他无法在定妆照上举起自己的手臂，这种痛成为了常态。整个2021赛季，马奎斯在22场比赛中总共摔车14次。当他冲过圣马力诺的终点线，那条被举起的手臂像是在向世界宣告不屈。只是谁也没想到，这竟是他在本田的最后一抹迂回。当慢性的痛楚成为一种背景噪音，它便带来一种可怕的麻木，如同身体启动了某种保护机制，而命运则将它推向了更深的绝境。